式。摊尸式或挺尸式，我们这里教的，我不晓得跟你们原来学的有一样吗？不一样。不一样。原来的你们怎么做？就放松。对，这是对的，这是对的。扫描身体的每个部位放松是对的。还有呢？好，那我就简单来讲。挺尸式目的不是只有在放松，挺尸式它会让你除了放松以外，它会骨架维护，它会让你的能量融入，五大元素相融，心灵相融，心灵导向灵性相融。好，第一个我们先来看，当你刚做完瑜伽体式的时候，瑜伽体式是在针对脉轮、腺体起作用，对不对？好，你在这个作用刚作用完，如果你没有一个短暂的休息，你接续下来就直接又做另外一个体式，除了在你的能量上潜存张力会形成混乱、僵硬以外，也有可能造成荷尔蒙、腺体以及脉轮的不平衡，所以它需要有一个休息。所以它除了身体层以外，它也有能量层，也有心灵层的休息，这样有点概念哈。好，那我们接着来看休息。我们休息可以有很多种姿势的休息，但是挺尸式的休息，它比较容易帮助我们，让你有些微错位的部分能够回归到正位。人体的本能有一个非常棒的部分，那就是自我修复的能力很强，所以你只要很短暂的修复，它就恢复了。还有，它可以帮助你整个生命的导向精细。相反的，如果你只是一直操，你的身体会一直惰性化，不会精细的。所以你要让你的身心灵转向精细，其实很简单，你只要在体式当中些微的休息，以及最后按摩完的一个休息，就可以帮助你，不止在腺体上，它帮助你整个生命导向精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谈休息的部分。开始休息的时候，你有了你的身体的潜存张力，这个时候怎么休息？一个人如果我这样子，我躺下来，我想很多人都有的经验。当你很累的时候，你躺下来，是不是一定睡得着呢？不是。啊？不是。不一定。尤其当你又有潜存张力的时候，你会不会这样子躺在这里？我们在台湾叫翻来覆去啦，我们这边是说做烙饼，是不是？烙饼生就也是一样，就翻来覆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要烙饼？肚子饿着？不是，因为你潜存的张力怎么样？没释放嘛。所以你要做挺尸式的时候怎么做？它有几种方式，因为我们教时间没有那么长，就是简单教而已。那它应该怎么释放？有很多种，我其实已经讲了啊。一个是你去觉察你的身体哪边属于身体层的部分，你由身体的动、摇、压、收缩来放松。比如说，你可以躺下来，然后呢，手脚，这是中国的功法。后来我发现密宗也教，它是这样。
紧，放胸。这个就是说我管你哪边怎么样，不管，我再一次全部收摄放松，就摊平了，就是这个方式。这个是一种方式。另外就是针对身体层的部分，你用身体来顺；能量层的部分，你用调息。调息，属于心灵层的不平衡，你用观想、冥想、扩展、无限、漂浮都可以。那我们一般教的顺序是，你过了这一层之后，最外在的，以最一般的，就是你每一个关节点，这个关节点，有的派别叫10几个，有的派别叫60几个，不一定要那么复杂，你个人可以寻找你的方式，让你在每一个观察点当中，去感觉融到大地里，融到大自然里，这样就 OK 了。但是你这样的融入，如果就结束了，那么你的大休息只在哪一层？身体层。我不晓得我们这边在带有没有大休息带到心灵的融入，带到与至上合一？没有。是带到哪里？有。不是，我不是讲我啦，我是说一般大陆的。就是那个大休息的时候带到心灵层吗？不是我带，我是说我们大陆一般在带的大休息，有带到灵性层的整个合一吗？有带到心灵层的，不错，有带到心灵层就很好了，有带到心灵层就不错了。就是你让他的身体层融入，能量层收摄到海底轮，融入于中脉，7个脉轮融入7重天，心灵融入大宇宙的心灵，让整个个体变主体，抱歉，个体的这个客体性变成主体的本体性，你就变成合一。那个其实叫 Yoga Nidra， 正确的 Yoga Nidra 指的就是这个部分，瑜伽眠就是指这个部分。如果你真正有融入，你再一次苏醒的时候，很不一样，非常的不一样。老师，我们一般带到心灵场的时候的话，会员基本融入了，然后就睡着了，对，你等他叫他的时候的话，他都不喜欢起来，就融进去了，就睡过去了。睡着了，这样课程就很好上了。他很喜欢睡觉，然后说的话，老师，我们愿意上瑜伽的原因就是上完瑜伽之后睡觉很舒服，他喜欢睡觉。好，后面。就是如果是像有些比如说像我有的时候在这里上课，当然就休息术，如果是我前边能够发作好了，就是比如要摇啊或什么的，那些都没有去克制它，然后休息术就特别静，很静。很定那种，就很能够放松。但如果是不是这种的话，如果是比如说我们一般的上课的话，就是休息术的话，如果我就不太放松，那么就说如果是有些会员他不太放松，那么可不可以去给他做些按摩啊？这些都是附属的，我们不能说不行，那些都是附属的。但是最终还是看他自己。对啊，如果说你要加那些都是附属的 ，OK， 他等于让他帮助他做大休息。但是如果是我们带这种课的话，就脉轮与圣丸的话，就不需要去帮助他做这个。不是，是看个人，因为几乎不可能你去，除非你是私教课，要不然你按摩师可能要。你的休息是要休息多久？啊？只要对于唤醒，给他睡着了，我们再上课，他还在那里睡。哦，是这样，就是说我们要上课，他还在睡觉，那怎么样叫他起来？这样，好，当然这每一个教室有每一个教室的方式，因为有些都还会非常。用那个波来唤醒吗？也是可以啊，可以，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谈回唤醒。